群圣教，禅机山现国书总本山，所有法师讲座，离过分师道场住持，法师讲师，啊，各单位会长，中华民族联合祭祖总会会长吴翁奇，秘书长严立法师，及所有的理建事代表，啊，世界和平促进会会长严如法师，即各位理建事代表，啊，当下啊，禅机山现佛寺台南道场住持圆信法师，麻豆道场住持圆信法师与圆田讲师，以各位维新贤士同修代表，啊，及各分寺道场住持、孙子人人同修代表、和会众等，阿弥陀佛。我们在辛丑年，为恭祝阿弥陀佛佛诞，护国息灾，啊，台湾平安大法会的深谈了99天的啊大法会，九九法会，啊，依王禅老祖素贞盛世特别有个重要的干部法师讲师同修，香花情香花影再串供养，诚心的奉请中华民族15615姓氏列祖列宗朱祖灵，中华民族918位天主帝王总统朱建灵，中华民族秦朝时期东渡日本徐福真人建国以来124位天皇朱建灵，三祖时期蚩尤后裔北移韩国，桓雄天皇以来202位天主帝王总统朱建灵，啊，3762次大小战争，王室军民联营及世界816次战争，王室军民联营和会众等，进入坛城受纳供养，尤其承天微光在九九法会，我们特别恭受了各府堂上历代祖先朱祖灵，啊，各位个人的累劫冤亲债主，啊，无缘住宿英灵，往生一年未满的菩萨们，诸灵，
啊，构乎唐上五岩住宿英灵祭地基祖朱灵，山河大地五蕴杂裂孤魂游灵，或侯会众等，啊，朱灵一一进入坛城。 啊，我们以经宝来供养，啊，由维新圣教幻贝学院院长、圆松禅师带领的法师，身口一供养，恭送圣教三十三经的功德。 来回向啊，这一个法会的一年的重点是灵山会，灵山会，灵山一会万年灯，四八大愿照光明，王禅老祖。 妙智胜，加持幻顶，见太平。南无王禅老祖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观世音菩萨。上来所请，都是每一位。 万千万圣的自信灵光灵山，所以才有灵山一会万年灯。我们当下坛上诸祖灵都已经一一的来去。 法会坛上，都是来会灵山。我们当下一会的，都是万年的光明。所以灵山一会万年灯，四八大愿照光明。 啊，每一位灵山，无论过去、现在或者未来，尤其当下，我们在灵山要回到灵山的一条路，就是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的灵山，人人平等。 王禅老祖庙祝圣，在当下，任去年开始，到现在已经四十年整了。还有王禅老祖光降台湾净土，一年和合，啊，来到禅机山仙佛寺，建设道场，纳贤养贤蓄财，啊，这是王禅老祖的大悲愿，啊，不分何方神圣。 一派广邀的来供养啊，所以才有九大菩萨圣灵在禅机山仙佛寺，我们一起共修。
加持灌顶见太平，有九大菩萨和无量无边无量数的诸佛，万千万圣都早已光降啊，来檀基山宣佛寺啊，加持灌顶有缘的人，所以我才在过去常常勉励开示各位唯心弟子，上山容易，下山难。下山容易，要上山就更难。这是人的习性。来到这个娑婆世界，自己一定要有坚定的信念，要修成正果，才能下山。而你下山了，要再回来上山，也务必要有信念，而再度红尘接受挑战，啊，再度建设自己宽广的心念，服务天下苍生，啊，这个才不会辜负了上天诸佛开天九大菩萨的美意。所以今天已经第十五坛了，啊，十五坛就是灵山，所以灵山一会万年灯，四八大愿照光明，黄山老祖庙祝圣，加持灌顶见太平，唯愿我们大家都是王禅老祖的门下弟子，我们要牢牢记住四十八大愿灵山会记，我们来一起合掌恭送一遍灵山会记，来供养当下法会坛上祖灵，灵山一会万年灯，四八大愿照光明，黄禅老祖庙至圣，加持灌顶见太平。南无无量寿妙住圣王禅老祖。啊，祝福各位大家明心见性，阿弥陀佛。啊，各位唯心圣教，中华民族联合祭祖总会。李建士代表，以维新世界和平促进会李建士代表，啊，各分寺道场住持代表，啊，当下啊，我们屏东道场啊，研究讲师。新华道场恒春教授，啊，圆满讲师及所有的法工、义工同修呢，
代表阿弥陀佛，首先恭喜各位普天下的老师教师节快乐啊！我们也恭喜所有唯心圣教、唯心贤士，大家都是老师，教师节快乐。我们从天上界来到世间，一来一往，一个是被教育啊，一个就是来教育身边的人和下一代，这都是法轮常转。所以孔子的视线，他是广义的视线，教师有教无类。啊，我们来到世界上，要从被教育和教育他人，这个同时在成长，这个我们要了解到这个道理。知命才能知运，知运才能转。所以，黄山老祖，我们教主，他盛世了，开示教育的真实意是广义的教育。孔子有3000弟子，那是书的记载记录，数少就3000，满3000大千世界的众生都在相互的教育，你教我，我教你，相互的教，我给你，你给我，也是教育啊。尤其出生出来，父子母子、父女母女，也都是在教育，相互的教育，所以才有500年前书度徒，500年后徒度书，殊途相度。所以我们来世间投胎转世为父子母子，为夫妻等等，都是在相互的成就，在教育。所以今天是教师节，我们要从广义来自我肯定，再进而身和心的教义。往往我们的念头也在教育自己，妄念一出来，你不想生气，你一定先发泄啊，先发泄之后呢，再来道歉，再来忏悔，这都不是很好的教育。所以你要学习做好的教育，好的老师，
一定要先从自己的念头教育自己的行为，然后自己心就也没有好没有坏了。这念头念啊，念念相续都要好的思维，那我们就会过得很快乐。否则的话，没有涵养啊，乘着一时的，我说你不要惹我，你惹我，我跟你把你打命拼，我不会原谅你哦。人家不能说你，你自己就自己惹自己了啦，这个是很重要的思维。所以王禅老祖他也是教育家，佛陀释迦牟尼佛也是教育家。佛陀与孔子的出生前后差11年，来世间都是教育家。所以我们今天有幸可以接到佛陀的教育理念啊，孔子的有教无类教育理念，还有王禅老祖很中道的教育理念，这个三宝，宇宙虚空三位大教育家，我们都接到了上乘的心法。我们要感恩，要感恩，很感恩啊。所以今天是孔子的圣诞，也是教师节啊，我希望各位同学们，普天下的众生长生都要广义的教育，这样的话天下就太平，世界就和平了啊。以爱来教育身边的人，以爱来珍惜身边的万生万物，这样的话世界就和平了啊。所以今天新逢教师节，在这里除了祝福以外啊，还是祝福再祝福啊，阿弥陀佛。各位维新圣教，台湾世界和平促进会李监事代表啊，即维新圣教中华民族联合祭祖总会李监事代表，故弘治道场住持法师、显示同修代表，今天已经是辛丑年，恭祝阿弥陀佛佛诞，护国息灾99天的法会第17坛了。17坛以来啊，我们建设一个道场，尤其法会的真实意
是要建设阴阳两界和谐的净土。